见何宇文约我去做一个雷射，他就说你那么爱打雷射，我们俩一起去做一个雷射。我说什么？他说私密处雷射。他说你那么爱试，我们一起去试试看。你要把颜色弄得比较粉嫩一点。没有没有，他说私密处的雷射，他有做过，你有做过？对，我忘了讲在里面了。哇塞，你真的很厉害。那要干嘛弄？其实我那时候去做，我也是想要体验看看，然后刚好是那个医师跟我讲说这个是新的，然后他问我要不要试试看，就是免费的，然后就贪小便宜，就说哎好啊，来试试看好了。然后我觉得试完之后，其实我没有多大的感觉，最有感觉就是颜色比较淡，对吗？就是变粉色的，对，因为我没有人物，那时候没有人物可以试，到底有没有就是前后的差别，没有人可以试。我讲不出，而且我没有生小孩，我不会漏尿，所以我也不会那个，这个我都不知道，纯体验啊，真的。我如果试完有机会再跟大家说。其实啊，男人也有责任呐，不要老是怪房子大，对，有时候家具啊太小，我们也锻炼。